烟台市区三面临海，受暖湿气流和地形影响，每年的三月至七月常常出现平流雾，造化奇观。大自然赋予了烟台一道亮丽风景，雾气自海上缓缓升腾，轻浮蔓延，似一层薄纱。顷刻间，山海城若隐若现，神秘而浪漫。人在城中，城在云中，千美烟台，云潮涌动，宛若仙境。